只因儿子给正在咳嗽的男保镖倒了杯冷水，妻子便认定儿子在害人。你不知道咳嗽了喝冷水会加重病情吗？小小年纪就学会害人，长大了还得了。妻子将儿子关禁闭24小时，说要给他一个教训。我苦苦哀求他，说儿子发高烧急需治疗，要罚就罚我吧。妻子却不屑地冷哼一声，都是你把他惯得无法无天，为了躲避责任还敢装病，必须多关2天学学规矩。他怕我闹事，将我关在别的房间，我不要命地撞门而入，儿子却高烧不治，当场死亡。3天后，我收拾儿子遗物时，陪着男保镖旅游的妻子回来了，心情愉悦地从送男保镖的999朵玫瑰花中扯下1朵送给我。别演了，不就关他几天禁闭，能有什么事？大不了过2天我也带你们父子去旅游，让他高兴高兴。可他不知道孩子已经死了，这日子我也不想跟他过下去了。换做以前，他送花给我，我会兴奋到睡不着觉。可现在，我攥着儿子小小的衣服，心里千疮百孔，早就痛到麻木了。他举着的手酸了，愠怒地将花砸在我脸上。我带上林子轩只是为了保护我。我们之间什么事都没有，你摆出这副脸色给谁看？根茎上的刺在我脸上落下一道小伤口，丝丝鲜血溢出。妻子谢婉宁的眼底闪过一抹心疼，止住了脾气。算了，懒得跟你多费口舌。通知你一件事，我要外地出差1年，你管好儿子，别闹事。他说着说着，忍不住干呕起来。林子轩急忙跑去给谢婉宁拍背，假装不经意间从口袋调出一张孕检单。我捡起来一看，上面写着怀孕4周。难怪以前他和林子轩外出旅游的时间都是以月为单位，这次才跑出去就回来了。原来是怀上了，说什么要出差1年，分明是想躲出去偷摸生下这个孩子。可怜我的孩子，为了讨好谢婉宁，看到谢婉宁最宠的林子轩咳嗽，就学着老师教的给他倒杯水，却因为倒的是冷水，就被谢婉宁判定不学好，在害林子轩。在他还高烧着的时候，不顾我的苦苦哀求，将他关进房间里。我奋力挣脱开保镖的束缚，不要命地撞门去救他。小小的他烫得像火炉一样，仅剩的一丝意识还在摇头。不可以的，爸爸妈妈说要关3天，时间没到，妈妈知道了会讨厌多多的。都说男人有泪不轻弹，那一天我却控制不住，泪水淌了满脸。不要了，这个妈妈我们不要了。多多，我带你去医院，可惜送医晚了，没抢救过来。咽气前，他还抓着我的衣袖，哽咽问妈妈为什么不来看多多？是多多不乖吗？对上他满眼期待的目光，我却喉咙沙哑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如今看到这孕检单，我只觉得讽刺。要是让儿子知道了，他心心念念的妈妈已经把全部精力给了另外一个孩子，该会多么难过。我再也控制不住怒火，将孕检单甩在谢婉宁面前。谢婉宁，这就是你说的什么事都没有？你有没有考虑过孩子的感受？林子轩脸上闪过一抹错愕，他没想到以往受尽委屈都忍气吞声的我居然会反抗，顿时低头对谢婉宁解释：对不起，我当爹实在是太高兴了，就把孕检单揣怀里，没想到不小心掉了，还被萧寒看见了。婉宁，你处罚我吧。谢婉宁挑眉安抚林子轩：你也不是故意的，别多想。话落，他怒视着我：你还有脸提孩子？造成这一切的人不正是你吗？萧寒，今天的一切都是你应得的报应。我的眼神一暗，当年谢婉宁想要试管给患癌的白月光留下后代，结果他的白月光是装病，还捐款跑路。他的奶奶怕他发疯，
让我在试管中做手脚，我直接拒绝了。虽然我和谢婉宁领了结婚证，但我们早就签了合同，只做契约夫妻，不能干预对方的私生活。可奶奶跪在我面前，拿出资助我从小学到读博的所有费用记录，求我帮忙。我儿子儿媳都没了，就这一个孙女，她要是出事，我也不活了。如果没有她，就没有我的今天。我没办法拒绝，只能照做。谢婉宁生下我的孩子，当作是白月光的遗孤，悉心照顾。那一段时间，她见我对孩子好，对我的态度也大大改观，提议取消契约，认真跟我过一辈子。直到林子轩出现，他沉沦于林子轩那张和白月光90%相似的脸和神态，开始夜不归宿。他以为我不知道，一开始还偷偷见，后来又安排在身边当保镖，但日子还算平稳，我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谢婉宁得知真相后，对我心怀愧疚，决定要赶走林子轩时，林子轩却甩出一张亲子鉴定，控诉道：萧寒利用你的信任在试管中做手脚，让你最爱的人彻底绝后，你还傻乎乎为了他隐忍牺牲。婉宁，你简直就是个笑话！谢婉宁当场大发雷霆，从此对我和孩子的态度逆转，不是打骂就是苛责、处罚，我受苦就算了，万万没想到孩子会因此丧命。如今面对谢婉宁的声声控诉，我忍不住想要说出真相。谢婉宁，当年的事，我正要说的时候，手机忽然震动，屏幕上显示着奶奶的名字。我抬头看到客厅的摄像头闪烁着红灯，苦涩一笑。奶奶一直在监视着我，她不会允许我说出真相的。小韩，孩子的衣服拿好了就过来吧。他还等着呢。奶奶的声音慈祥，可我却觉得一股寒意从脊背冒出。我点点头，挂断了电话。谢婉宁看着我，忽然收拾东西不说话了，挑眉：当年的事怎么了？你不会想说你也是有苦衷的吧？林子轩眼底焦急之色一闪而过，插话道：婉宁，没有哪个男人能接受妻子给别人生孩子，你也要照顾一下他作为男人的尊严。谢婉宁闻言大怒，抓着桌上的杯子朝我砸来。一个靠我家养的窝囊废，还有脸提什么尊严？我没吭声，在他的摔杯中，我走出了沉重的家，去到了老宅。一见面，奶奶直接塞给我一张银行卡：小韩，你和孩子受委屈了，这钱你拿下吧。我跪在他面前，我不要钱，我只求您一件事。奶奶急忙将我扶起，你要是想离开的话，奶奶答应你，你受了这么多年的委屈，当年的恩情早就一笔勾销，你不欠我什么了。我看着儿子的尸体，红了眼尾。除了这个，我还想带多多走，给他改姓，入我老家的祖坟。奶奶有些犹豫，毕竟我是入赘，多多不但跟了谢婉宁姓，还入了谢家族谱，知道他不会轻易松口。我将皱巴巴的孕检单递到他面前：谢婉宁怀孕了，她还会有别的孩子，可多多只有我一个亲人了。奶奶想起谢婉宁对多多做的事，于心不忍，最终点头答应了。处理完孩子的后事，我抱着孩子的骨灰回去拿证件。啪嗒，灯一开，谢婉宁坐在客厅等着我，林子轩幸灾乐祸地站在他身侧，气氛诡异的可怕。还是谢婉宁先打破宁静，怒道：你看看你儿子干的好事。我挑眉不明所以。多多都死了，他还能做什么？林子轩缓缓给谢婉宁拍背：消消火，千万别动了胎气。多多在你的营养餐里加你会过敏的花生，只是嫉妒没出生的弟弟，想害死他而已，是我们不好。生二胎没跟多多商量，他年龄小，不懂事，你不要跟他一般见识。谢婉宁大怒，看来上次的惩罚还是太轻了，不长记性。
他一个3岁的孩子，哪懂这些？再说了，他已经死了，不是多多做的。他那么懂事，到死都在后悔，不应该倒冷水让谢婉宁生气，可谢婉宁却听信他人的污蔑。要处罚他，说到底，谢婉宁是把对我的恨转移到了孩子的身上。对不起多多，妈妈都是因为我才讨厌你的，你什么都没有做错。我抱紧骨灰盒，强忍着泪水。林子轩叹气，不是他做的，难道是你做的？谢婉宁越发火大，抓起桌上的纸巾朝我砸来。都是因为你总是替他背锅，才让他小小年纪就无法无天。今天必须给他一个教训，好好教他学规矩。你赶紧把多多交出来，别逼我罚你。他才那么小，怎么背得了这么大的锅？我再也忍不了了，举着骨灰盒怒道：谢婉宁，多多早就被你关在房间里高烧病死了，他的骨灰就在这里，他怎么可能害你？谢婉宁猛地站了起来。你说什么？他起身动作太快，险些摔倒。林子轩急忙扶住了他，恨铁不成钢道：婉宁，他骗过你，你居然还敢信他？下午的时候，我明明看到孩子拿着一袋花生在厨房溜达了一圈，然后被奶奶接走了。谢婉宁顿时松了口气，立刻掏出手机给奶奶打去视频电话。奶奶，多多在你那吗？多多已经死了，他很快就会知道他做了多么过分的事。电话那头，奶奶笑意盈盈：他在我这呢，多多，你要过来跟妈妈说说话吗？我猛地冲过去，就看到镜头里多多蹲在玩具堆里，摇摇头，闷头继续玩东西去了。奶奶板着脸训斥谢婉宁：都怪你平时对多多太凶了，现在他都不想搭理你了。我脸色一阵惨白，我差点忘了，谢婉宁的奶奶有全球最权威的高科技团队。当年在 AI 还没有盛行的时候，他就使用 AI 在视频电话中让我换上白月光的脸，和谢婉宁做最后告别。如今他又用别人的小孩伪装成多多，只为了让谢婉宁安心。在这个家里，我们父子都只是无人在乎的工具人罢了。没关系的，多多，就算全天下的人都不爱你，爸爸也会永远爱你的。我抚摸着骨灰盒，早已无言。谢婉宁沉着脸挂断了电话，怒道：萧寒，你居然还敢骗我！好啊，你儿子在奶奶那，我罚不到他，那就罚你。子轩，把他手上那个破东西给我砸了！我拼命阻拦，可架不住几个保镖将我制服。看到林子轩高高举起骨灰盒，我跪地哀求：谢婉宁，我求你，把多多还给我吧！你让我做什么，我都愿意，求你了。谢婉宁心也跟着一阵揪起。就在最关键的时刻，他忽然叫停了，摆摆手：算了，一个破盒子摔了也没意思，还给他吧。林子轩失望地将骨灰盒摔还给我，我往前一扑，稳稳接住了盒子，失而复得，将多多的骨灰紧紧搂在怀里。林子轩叹气：婉宁，你真是太善良了。算了，以后这方面我多盯着点。毕竟保护你和孩子也是我的工作。谢婉宁手抚上小腹，忽然叫住了正准备离开的我：等等，我只是说不罚多多，没说不罚你。既然你那么喜欢替你儿子顶罪，那你就好好感受一下过敏的感觉吧。给他订10000只龙虾，不包完不准离开。他知道我龙虾过敏很严重，平时碰一下就会浑身起疹子。在我们关系最僵的时候，他都没让一只龙虾上桌。如今他一定是气疯了吧？我死死护着骨灰盒，看着眼前的一大盆龙虾，辣到眼睛疼。我刚抓起一只开始剥，手指就因为过敏开始泛红。谢婉宁别过脸去，起身背对着我：我累了，先去休息了，你别想偷懒。
我会派人盯着你的。林子轩扶着他去了房间，看着眼前一排健硕的保镖，我没有反抗，麻木地剥着龙虾。随着时间流逝，我浑身起满了红疹子，呼吸也越发困难。迷迷糊糊间，一双澄亮的皮鞋落在我眼前，林子轩抓住我的下巴，阴冷道：“只是剥龙虾的处罚太轻了，你不是过敏吗？那就吃下去吧。”他抓着龙虾往我嘴里按，我一个抬手就轻松把他推开。就他这弱小的体格，连我都不如，能当保镖完全是谢婉宁思念白月光，才把他留在身边。见我反抗，林子轩怒了：“你再敢挣扎，信不信我摔了你儿子的骨灰？”我抬眼瞪他，他果然是知情的，方才也是故意的。林子轩见我妥协，恶毒地抓了一把龙虾肉往我嘴里塞。为了多多，我没敢反抗。就在关键时刻，奶奶敲着拐杖出现在我身后，她对哲林子轩怒道：“我谢家的孙女婿，还轮不到你来欺负。”滚！林子轩欲言又止，最终还是落得个被赶走的下场。奶奶清退了所有外人，不顾我手上的油脂，将我扶起。小韩，别包了，你现在已经严重过敏了，我先带你去医院，再送你走。我点点头，把油脂在身上擦干净，才去抱骨灰盒。奶奶眼底闪过一抹惭愧，解释道：“婉宁怀孕了，情绪不能波动太大，多多死的事情，我想着等她稳定了些再告诉他，又让你和孩子受委屈了。小韩，这钱你必须拿着。”他说着又推来2张卡，我摇头：“不用了，您给的足够多了。”我只想安安稳稳地带孩子走。奶奶又用力塞了塞，暗示道：“拿着吧，当年婉宁的初恋卷钱弃她而跑，是我逼你替换试管，让谢婉宁生下孩子，却没想到，就因为我这个糟老婆子的决定，害死了可怜的多多。我很后悔，当初我不该逼你的。这里的钱不多，是我的歉意，希望你能收下，也请你不要怪我这个老婆子。谁让婉宁是我儿子留下的独女呢？她就是我的命啊！她看似是在恳求，实则是在威胁我。这封口费不拿，今天我就别想带着多多离开。”“那就多谢奶奶了。”我无奈，刚准备接过卡时，砰的一声，水杯砸落，穿着睡衣的谢婉宁呆愣地站在原地。我们循着声音看去，就见谢婉宁脸色惨白。“婉宁，你怎么起来了？”奶奶的脸色比谢婉宁的还要难看，她现在都想抽自己几个大嘴巴。原本瞒得好好的，她非要多嘴，这一下被谢婉宁知道了。谢婉宁愣愣地看着奶奶：“奶奶，刘川没有死，他又一次骗了我，对吗？刘川是他的白月光，更是他年少时的初恋。2个人谈了很久，只是奶奶觉得刘川这个人不可靠，不同意他们在一起。谢婉宁为了向奶奶证明刘川是好人，所以一直隐瞒身份和他相处。可最后和奶奶说的一样，刘川攀上了有钱人，狠狠抛弃了他。谢婉宁受不了这个打击，天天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萎靡不振。当年我回来报恩，奶奶却看中了我，选我入赘，承诺要是感情不和，随时可以分开。对于这门婚事，谢婉宁一开始非常抗拒，在我提出做契约夫妻、演戏过日子的建议后，她对我态度大大改观。她以为我也是被逼迫的可怜人，对我很好，主动配合演戏，给我买礼物，和我成为了无话不谈的朋友。只是后来刘川偶然得知谢婉宁家境优越，便生了杂念。他伪装偶遇，又不经意间让谢婉宁知道他患癌的事情，一来二去的，谢婉宁就相信了他说的话，认为他当初的离开只是因为得癌症了，不愿意拖累自己。那一天他找到我，
刘川命不久矣，我想给他生个后，你能帮我瞒着奶奶，当作这是你的孩子吗？”对上他期盼的眼神，我仿佛看到了年少时多次出现在我人生困境，帮助我的小女孩。我鬼使神差的点点头，答应了。她开心地拉着我，感激道：“你放心，我只是做试管而已，我不会背叛这段婚姻的。”可后来刘川捐款跑路，找不到人了，事情暴露了，才有了后面那一段。奶奶逼迫我替换掉试管里刘川的精子，让谢婉宁怀上了我的孩子。自那之后，我一度觉得很亏欠谢婉宁，对她的各种处罚、羞辱、打骂，我都默默忍受，直到多多去世，何其可悲！我造的孽，要让我的孩子去偿还。而谢婉宁的第一个反应，却是询问刘川相关事宜。那个白月光在他的心里占比还是一如既往的重啊！奶奶沉默不语，谢婉宁忍不住怒吼：“奶奶，你倒是说话啊！”奶奶知道瞒不下去了，准备说出真相。婉宁当年的事，她正要说话时，林子轩忽然闯了进来，哽咽道：“奶奶，我知道你讨厌我，不喜欢我跟在婉宁身边，可你也不能编造谎言去偏袒萧寒吧？就算我再差，也是婉宁肚子里孩子的爸爸，您不能太偏心了。”奶奶眼珠子转动了一下，顿时冷哼一声，不屑道：“小寒是婉宁名正言顺的丈夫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想跟他平起平坐？”闻言，我却笑出了声。若是以前，我会傻乎乎地认为奶奶这么做是在偏袒我，可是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我早就明白了，奶奶的善良只有在没有牵动她利益根本的时候才会展现。包虾那次，她看似偏袒我，实则是想打感情牌，让我隐瞒真相。这次也不例外，看似是在维护我，却是坐实了偏袒的事实。谢婉宁果然起疑心了，无奈道：“奶奶，我是成年人了，你不要再干预我的家事了，好吗？”奶奶怕这个程度还不够，又开口加了把火：“婉宁，无论如何，小寒都是你的丈夫，你不能这样对他。你看看他都过敏成什么样了，传出去，别人还不知道怎么说咱家的闲话呢。”谢婉宁忽然想起什么，开口道：“谁让他吃我们的，住我们的，还管不好他的儿子？让多多在我的饭菜里面放我会过敏的花生，来害我肚子里的孩子。我处罚多多，他还瞒着替多多扛罪。奶奶明知道多多是冤枉的，还是低头不语，只是歉意地看着我和我手上的骨灰盒。谢婉宁迅速捕捉到了这一点，挑眉道：“多多呢？自从回来后，我就没见到他了。”奶奶呼吸一滞，缓过来后解释道：“他非要在我那住段时间，估计是你上次的惩罚太狠了，吓到他了。多多是谢婉宁一手带大的，即便家里保姆育儿室一堆，他还是不放心。在他身份没被曝光前，都是被谢婉宁捧着的小王子。后来谢婉宁态度大变，他一直以为是他做错了事，卖力地讨好谢婉宁。可是谢婉宁的心太狠了，将对我的恨意全部转移到孩子身上。听到奶奶说多多怕他了，谢婉宁挑眉，察觉到了不对劲。孩子最黏他，比上次关禁闭还要狠的处罚不是没有过，都没见多多对他失望。他心里有些不安，摇头：“3岁的孩子正是顽皮的时候，还是还给我们带吧。”奶奶继续道：“我想孙子了，让他多陪我这个老太婆一段时间吧。”谢婉宁皱眉不满：“不行，带孩子是萧寒在这个家里的唯一价值，要是连这个都没有了，那他还有什么脸留在这个家里？”我抱着骨灰盒，心已经凉到了极点，更不愿意再听他们扯来扯去。我点点头，平静道：“是的，我没有价值，那就离婚吧。”谢婉宁一愣，扭头看向我，
不满地将手边的枕头朝我丢了过来。每次生气，他都喜欢丢东西砸人，我早就习惯了。这次也一样，我没躲开，结结实实挨了这一下。紧接着，他的怒音传来：“离婚？你凭什么提离婚？你吃我的，喝我的，浑身上下什么东西不是我谢家的？你的一切都是谢家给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离婚？”听到谢婉宁说话越发过分，奶奶生怕刺激到我会直接说出真相，立刻跳出来打圆场，呵斥谢婉宁：“你这话说的太难听了，萧寒是入赘谢家，不是签了奴仆卖身契，你说话不要太过分了。”谢婉宁翻着白眼，在他的眼里，他奶奶这样呵护我，不是一天两天了。可谢婉宁却没有想过，奶奶展现在外面的都是假象，她真正爱的人只有和她血脉相连的孙女。见我又不说话，谢婉宁怒气上涌，捧起桌上的茶壶就准备朝我砸来。不说话，你哑巴了。好在奶奶提前拦了下来，我默然道：“离婚不正合你意了吗？你可以给林子轩一个名分，正大光明地养你肚子里的孩子，再也不用看到我这张令你厌烦的脸了。”林子轩脸色大喜，正要开口劝谢婉宁，谢婉宁却冷哼一声，不屑道：“你想离婚，躲去过清闲的日子，想得真美。你害得阿川彻底绝后，这后半辈子你就好好留在我身边，受尽折磨还债吧。”他拿了车钥匙，走吧，跟我去老宅，将你儿子接回来。奶奶一听就慌了，这大晚上的，他都睡了，明天再说吧。谢婉宁挑眉，不好，他做错了事，必须得处罚。萧寒包庇他就算了，奶奶你怎么也纵容他啊？奶奶沉默不语，给林子轩丢出去一个眼神。林子轩心领神会，赶忙来劝：“婉宁，你现在还怀着孩子，需要休息，明天再找好吗？”谢婉宁脾气上来了，谁的话都不听，非要今天去接人。奶奶无奈，只能答应下来。一群人浩浩荡荡地准备出发，我抱着骨灰盒准备趁乱溜走，却迅速被谢婉宁抓包。萧寒，你想跑哪里去？跟上，要是找不到孩子，我就罚你。我倒要看看你能撑到几时。奶奶带着我和婉宁一辆车，全程都没有话说。我也很想看看多多都死了，奶奶怎么凭空变出一个小孩来？事实就是奶奶也做不到。大晚上的，老宅灯火透明，发动了所有人上上下下的找着人，结果忙活了2个小时，都没有人把孩子抱到谢婉宁的面前。谢婉宁也有些坐不住了，你们到底把多多藏哪里去了？我沉默不语，孩子的骨灰在我怀里抱着，能找到他才是真的见了鬼了。奶奶含糊道：“一定是孩子听到你要来，吓得躲了起来，现在也很晚了，你赶紧休息，明天再说吧。”谢婉宁怀疑地皱起了眉头，躲起来了。他一个3岁小孩能躲哪里去？家里不是有监控吗？调出来我查查看。所有人呼吸一致，大家都知道多多早就死了，怎么可能在家里？这一查监控，肯定是会露馅的。全场人的目光都落在奶奶身上。奶奶叹气：“那就查吧。”事到如今，他也没有办法阻拦，只能是走一步看一步了。又一阵漫长的等待中，监控视频拿到了手上，谢婉宁直接从白天开始调查。所有人屏住呼吸，却看到视频中多多不是在客厅看电视，就是在房间里玩玩具。大家都松了口气。我看着奶奶的身影，没吭声。不愧是一手扛起夫家企业的女强人，早就预料好了，准备了假视频，瞒天过海。这样一来，就能打消谢婉宁的顾虑了。他也猜到了，谢婉宁嘴硬心软，死咬着不放，不是为了惩罚孩子，而是想确认多多的安全。
看到多多一直都在，那死亡的谣言就不攻自破。果不其然，谢婉宁看到视频后，脸色也好看了很多，没有再死死咬着要见孩子了。这时，只要林子轩再跳出来哄一哄，事情就能过去。林子轩也正准备照做，就在这时，谢婉宁忽然指着监控视频里的时间按了暂停。他指的位置显示是下午5点。子轩不是说这个时间段他见到孩子在厨房晃悠吗？他怎么会在老宅的监控视频里出现？他脸色阴沉地看向林子轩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奶奶叹息一声，她是通知下去篡改了监控视频，可还是百密一疏，犯了错误。事已至此，她再也没有办法隐瞒，只能说出实情。婉宁、多多他就在真相曝光的前一刻，林子轩扑通一声跪在谢婉宁的面前。婉宁，对不起，是我撒谎了，多多根本没有陷害你。谢婉宁脸色大变，那我营养餐里的那粒花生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是你放的？林子轩当然不敢承认，只能含糊过去，不是我，是新来的助理不认真。那你为什么要诬陷一个孩子？对不起，我只是怕萧寒和多多再会气到你，想让你因此生气，继续跟我去外面养胎。林子轩可怜兮兮地抓着谢婉宁的袖子。婉宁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谢婉宁歉意地看了我一眼，没好气地埋怨道：萧寒，你是哑巴吗？被误会了不知道解释吗？居然还傻乎乎的包瞎，真是服了你这个猪脑子了，真是搞笑。我明明解释了，可是他不听，也根本不信我。如今明知道是林子轩的诬陷，还是在怪罪我这个受害者不长嘴，简直是太可笑了。爱一个人，就算是他犯错了，也会想尽办法为他找借口，美化他；而不爱一个人，就算他无辜受罪，也会各种挑刺，丑化他。爱与不爱的差别真的太明显。见我不吭声，他挑眉，最终叹了口气：行了，这次误会你和多多了，过2天我请你们吃饭赔罪。他说完打了个哈欠：萧寒，我知道你把多多藏了起来，就是怕我骂他，对吗？你放心，我可以跟你保证，以后你们要是不犯错的话，我再也不会罚你们了。你想带着多多出去散散心？可以的，只是不要太久，视频就不查了。我先去睡觉了，大家也早点休息。就这样了。目送谢婉宁离去，所有人都松了一口气，只有我没吭声。可是多多死了，再也没有以后了。他永远也等不来谢婉宁的一句道歉。我抱着骨灰盒转身就走。奶奶给我们安排了车子，一路上她都在不停地道歉。小韩，我真是对不住你，可是没办法，婉宁现在要保胎，她的精神状况也一直不太好，只能求求你帮帮忙。再瞒一段时间了。我点点头，早就麻木了，只要能带孩子走，什么都不重要了。再说了，谢婉宁那么讨厌我和多多，巴不得多多从来就没有来过这个世界上。就算有一天他知道多多死了，也不会难过的吧。我带着孩子离去，看着飞逝的风景，一言不发，回到了城里，又辗转了好几站公交车，才回到了乡下。我给多多安葬，为了陪着他，我回到了农村发展。我父母都不在了，其他街坊邻居都劝我，堂堂一个博士，不该留在这里蹉跎人生。我却摇摇头，这里是我的故乡，埋葬着我的祖先、父母。如今连我唯一的孩子也在这里沉眠，这里葬的我最爱的人，就是我唯一的家。村长对我委以重任，我利用知识，带着全村直播发展农业，只是我没有露脸，戴着头套，帮助全村人一起发家致富。慢慢的，村里的名气打响出去，有不少商人来村里谈合作，
大家的日子也越来越富了。得知我单身，相亲的队伍更是踏破门槛，可我都是一一拒绝。我和谢婉宁在奶奶的操作下已经离婚了，但我对婚姻没有了期待，只想守着多多过一辈子。以往我拒绝的时候，媒婆都是欲言又止，然后默默退去。可是这一次，她却死活不肯放弃。小韩，这次的女生可了不得，家里富得流油，长得又天仙似的。你要是跟了她，哪里还用辛辛苦苦的工作，直接一飞冲天，不愁吃喝了。我笑着摆手，打铁还需自身硬，再有钱那也是别人的家底，我还是更喜欢自力更生。媒婆还是不死心，可是那个女生很有钱啊，你再考虑考虑呗。我摇摇头，豪门的日子不是那么好过的，就好比谢婉宁，她家足够有钱，可动辄打骂处罚的日子也不是谁都能熬下去的。我留在那也只是为了报恩而已，如今恩情还完，我谁都不欠，只想过好自己的日子。我一次又一次地将媒婆驱赶，最后一次驱赶的时候，门口响起了一道熟悉的叹气声，紧接着一双红色的高跟鞋迈进门槛，谢婉宁穿着高定礼服走了进来，与屋里鸡飞狗跳的场景格格不入。萧寒，好久不见，不请我进来喝杯茶吗？原来媒婆介绍的人就是谢婉宁。6个月不见，她不是应该大腹便便快生了吗？可她却肚子平平，好像从来就没有怀孕过似的。没有茶，只有井水。谢婉宁面对我的冷漠也没有生气，而是赶走了所有人。等到我们屋里只有2个人的时候，她忽然跪在我面前，哽咽道：萧寒，对不起，事情真相我全部知道了。原来当年的一切都是奶奶安排的，你也是受害者，是我昏了头，相信了林子轩的鬼话，才会一次次伤害你和多多，是我错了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我虽然有些意外他的反应，但内心却毫无波澜。我原谅了他，多多就会回来吗？不会的，孩子已经死了，我又凭什么原谅他？见我不吭声，谢婉宁又开始解释道：萧寒，我真的错了，你走了之后，我才发现婚后那几年生活，我早就爱上了你，只是曾经的遗憾让我一直忘不掉刘川，又因为一些误会，我做出了伤害你的事。可是每次罚你，我的内心也很是煎熬啊。这次我给林子轩生孩子，只是一时想不开，想生一个和刘川长相差不多的孩子，弥补没能给他留后的遗憾。现在我知道错了，他就是个渣男，我再也不会为了他昏头了。我已经打掉了孩子，而且这个孩子我也是试管来的。我和林子轩之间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我也没有背叛婚姻。他抓着我的手苦苦哀求，我早就和林子轩断开了，往后余生我们一家3口好好过日子好吗？一提到多多，我的眼眶就泛红，多多就是被他害死的，他还有脸提。谢婉宁见我动容，还以为拿孩子说话有戏，立刻又说道：对啊，萧寒，我们之间还有多多呢，虽然你把他带走了，可他肯定期待着妈妈能陪在他的身边，你带我去见见孩子好吗？我点点头，你想见我就带你去。谢婉宁大喜，急忙跟在我身后，我却将他带去了山上，指着小小的墓碑：多多就在这里，你看清楚了吗？谢婉宁，我们没有希望了，你死心吧。谢婉宁看到小小的墓碑，呆愣在原地，下一秒他崩溃地扑了上去，听到他哭得撕心裂肺，我也没有回头，也永远不会回头。